对，我都会觉得残留的相差，就是对家庭生活充满了向往。因为我觉得这个名字好像跟这个偶像差的蛮远的，残留相思茶，你想表达的是什么？它是一个平凡的感动，就是平凡的生活的一些我们常常会忘记，尤其我在过去这一年导电影啊，还完成很多很遥远的梦想，完成了梦想的过程当中有很多的代价，很多的牺牲，然后能够跟家人的时间，像我看那张照片是现在是很难的，很难的。我想在一年当中，我跟他们吃饭的时间大概只有三四次吧，对，所以能够有柴米油盐酱醋茶这种的生活，是我现在很想做到的，是比较难做到的。希望你早日找到一个能给你一起分享柴米油盐酱醋茶的女生，你值得拥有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希望你的18般武艺在你的家庭生活中，你可以秀给你爱的人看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节目组要送一个特别的礼物给你，来。王力宏虽然在王家三兄弟中排名老二，但妈妈对他却是极为的呵护。王力宏未出生前，妈妈便爱子心切的亲手缝制蓝色小熊玩具。我的生日只比你大几天哦。你出生之后，我们很快的就变成了最好的朋友。小熊一直陪伴着王力宏成长，至今仍留在美国的家中。可以说，蓝色小熊代表着王妈妈对力宏的爱。那今天栏目组也准备了一份特别的礼物要送给王力宏。知道你会送这个吗，力宏？蓝色的小熊，蓝色的小熊。因为我小时候有一个蓝色的小熊，对，是不是？蓝色小熊现在，那个蓝色小熊现在在谁身边？那个，现在他还在，我纽约的家。妈给你礼物了，你有礼物给我们吗？当然了。你会还在提醒他呢？当然有，在我背后我已经准备了。这就是。哇，一把钥匙，家里的钥匙。哎呀，也是希望可以提醒大家，在大家的忙碌生活当中，也别忘了我们的这个小小的感动，在柴米油盐酱醋茶的生活当中的一些温暖，一些温馨。你这个创意特别好，我念一下。真的可以去打这个钥匙。对对对。幸福约定啊，这是一把可真的打造使用的造型钥匙。力宏希望当你遇见生命中那个对的人的时候，你可以将这把钥匙送给对方。它代表了一个家，代表了一间房间，代表了一颗心，希望对方来开启，一起许下幸福的承诺。这个钥匙不能随便给，记住那句话，要对的人。对的人不一定是优秀的人。像我们暂时还没有找到另外一半的人呢，就把它挂在胸口。钥匙挂胸口有个讲究，叫开心。行呀，真有文化呀，典故文化。今天歌迷呢也送来了礼物啊，来，我们有请代表来。衣服也等你。大麦是祝老大的恋爱通告，还有18般武艺大麦。谢谢。然后真的一定会大卖，因为我们所有的红星都在支持你，在宣传你，对不对？对。来，那个大麦先收下，票房大卖，谢谢。这个里面是3件衣服，我都拿出来好了。哇，你今天也是精心打扮的吧？好漂亮！你怎么知道他喜欢蕾丝的呀？让我来看一下。这个是为老大设计的恋爱通告的宣传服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你。今天还有很多没有来到现场的歌迷和影迷，我想力宏最后把他的祝福也送给你们。有这么多的可爱的歌迷们在现场，谢谢你们，还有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，谢谢大家。那这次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一步。第一次作为一个电影导演，然后希望可以拍出一个很有国际感的浪漫爱情戏剧电影，就是恋爱通告，在8月12号就会上映，希望大家告诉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这个夏天8月12号，我们去北京电影院。好，本期爱动超级访问成功，谢谢。